超声游击队吧，啊？同意。那就开，哎，来了！好的哟，各地的全部。据我观察，没发现敌情。哎呀妈呀，累死我了！别人抓着，抓就抓我豁出去了，整天就东躲西藏，像做贼似的。干啥呀？结婚四年。生仨丫头片子，这老四在肚子里也不行。过两天生下来不就好了吗？生生，哼，咋又尿了？来拿帽子接着。要不然不漏啊。这里边有个塑料袋，平时防雨，关键处接尿。来，往前点，没对准呢。你就到了吧。到了能行吗？这玩意儿到底儿都罚款，干脆。嗯，烟瘾还犯了。嗯，外国烟头一个比一个臭，日子真是越过越穷，想吃点啥都吃不上。你呀，给孩子起个名都起不好，海南岛、少林寺、吐鲁番，这都是啥名？自打生仨丫头，你妈那脸跟长白山似的。你妈跟长白山似的。你妈跟长白山似的。你妈像长白山。你妈像长白山。哎呀，动手你是个啊！啊！你打，你打，你往这儿打，往这儿打。你往这打，你往我肚子上打，你打，你打，小点声，拉倒吧，你看看。哎，我求求你不行吗？我给你跪下不行吗？哦，你看看这孩子摔的，当时就没事了。我给你唱个歌吧。我不稀得听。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多多叫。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转个圈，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再转个圈吧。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多多叫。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多多叫。如果感到幸福，你就多多叫。有动静，快跑！来人了，你快点跑啊你！黄大米，黄大米，黄大米，黄大米呀！换他呀米！哎呀，我以为谁呢？原来换大米那小子。嗯，虚惊一场，我以为街道主任呢。我说来吧，咱接着说。接着说呀。啊，刚才说哪儿了？说到想当年，咱俩人恩恩爱爱，欢欢笑笑，比翼双飞，郎才女貌。对。我在家做饭。到了晚上一吹灯，你就给我讲故事。啥吓人我给你讲啥，吓得你直往我怀里钻，特别温柔。你还说呢，自打有了这些个孩子，对咱的生活水准明显的下降了。开会，开会喽。我说有动静。哎呀，又有动静，又有人来了。你先撤，我掩护。嗯，中。开计划生育会了，只生一个好。开计划生育会了，只生一个好，我们大熊猫例外。